铁卷门可以看到屋内一片火海，消防人员赶紧拉水线灌救。就在六号清晨，宜兰市复兴路二段发生火警，现场浓烟不断窜出，阵阵火光把附近民众吓了一跳。我看到就是外面的电线就着火啊，就一个啪啪啪啪一直进去了。遭波及的店家老板赶到现场，看着烧得漆黑的店面，说不出话。虽然没有人员伤亡，但四间店铺惨遭祝融，损失恐怕难以估计。至少500万，酒啊、装潢啊，然后还有个水晶灯啊，对，还有台重机，哇，重机可能也就60-70万。因为铁皮屋构造内部不断闷烧，在凌晨5点半，店铺后方又再度冒出黑烟，消防人员架起梯子灌救，终于将火势顺利扑灭。火调人员也来到现场查明起火地点。初步看起来应该是一些遗留火种的可能性会比较高一点，还有烟管上去可能会有一些积碳，可能积碳的原因也是其中的一种。另外就是有电的部分，我们现在还在清。所有的生菜工具都被烧毁，让店家真的好心痛，但也只能等确切火调结果出炉，才能厘清起火原因。华视新闻张真慧、蔡长刚、沈丽蓉宜兰报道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